对面楼顶有一队人，放一块冰墙当掩体。No。No。机瞄 M 二四有点难度。背后有脚步声，有人上来了。这个应该是他们队友。What？ 大家好吗？看到队友在我手上，有点怒了。What the fuck？ 两个人打不到，我更加着急了。你出来呀，别用队友威胁我。I'm dying. Help me. Hey, what happened? 终于忍不住要动手了，看他这两步跑是跳不过来的。OK。哎呀，哎呀，直接过来就队友直接无视我了，再给他们来一堵墙困住他们，这下只能跳楼逃跑了，没有别的方法。貌似也没有跳楼逃跑的机会，看到我在他们头上了，那也没办法。没事儿，别怕，只是个闪光弹而已，就你起来后赶紧跳楼。他们就没想先打掉我再救人，当我的面救队友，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？他们跑不掉了，我会让他一直救队友。OK。直接跳下去和我打一枪，本质上没有区别。Yeah! 不行，我要下去盯着他们。I'm really sorry。队友怎么突然没了？他背包里居然有这么多东西，真香啊！放心，我替你们报仇。Eskimo， 都是你背。他居然发现我了。我的天，这是什么？差点我就没了，没见过这东西。他又趴那了，他到底发现我了吗？不要！怎么又来一个这玩意？看来我之前冤枉他了，不是他放的这个东西，原来是对面楼的人放的。原来他也发现了对面有人。OK。算了，我不能炸他，太不地道了。What am I gonna do？ 先留着他吧，和我并肩作战，他可以给我当炮灰。不行，还是不能留着他，留着他没法去对面楼。人的人去哪里了？吓跑了吗？啊！虽然你也曾和我并肩作战，但是真的不能留你。
居然还在找我，拜拜，对不起了。